2个穴位治疗咽痛咳嗽，一天到晚咳个不停，老觉得嗓子干哑难受，咽喉肿痛，咳出来的痰也多是粘稠的大黄痰，那这多是你肺火旺的表现。那么今天教大家2个穴位来清肺泻火利咽。第一个就是鱼际穴，鱼际穴也属于手太阴肺经，位于大拇指根部和手腕连线这个中点，那么这个地方就是鱼际穴了。那么它有疏风清热、宣肺利咽的功效。我们可以用大拇指去进行按揉，或者拿个刮痧板抹点油，以鱼际为中心往上往下进行刮拭，刮到微微的出痧就可以了。第二个就是少商穴，也是手太阴肺经上面的穴位。我们可以竖起大拇指，那么它在我们这个指甲盖边缘这个地方，那么这个点就是少商穴，它有清肺利咽的功效。我们可以用指甲去掐，或者是揉按3到5分钟。那么除了穴位，肺热咽痛咳嗽的人也可以直接用鱼腥草进行凉拌，或者煮水代茶饮，同样也有清泻肺热、治疗咳嗽的功效。你学会了吗？